要什么啊姐？我要半个红肠，半个红肠，然后半个素，半个素鸡，没有鸭翅那些吗？没有，只有鸭腿、鸭边腿，这么大。鸭腿很好吃的，有鸭爪、鸡爪哦，鸡爪。在安徽的时候不是有那种小鸡腿那种吗？这边没有了。啊，那你给我来个那个吧。哪个？鸭腿是吧？对，鸭腿好吃。然后要一点点素菜。素菜要什么？要腐竹、你都海蜇丝。腐竹、对。海蜇丝、啊，海带丝。对对对。你都知道我在安徽啊？啊。你关注我多久了？6块啊。关注你好久了。关注我好久了。那好像没有记多久。啊？没有记多久啊。正常慢吧？辣一点。好，24啊。你也是看视频过来的是吧？一个人过来的？还有我妹妹。哦，我是你男朋友陪你过来的。不是我妹妹。你有没有男朋友？啊？你有没有男朋友？有啊。有啊，我还说你没有，我给你介绍一个。那不用了，哥。我介绍的全是帅哥。啊？对。跟我一样长得这么帅的。只是说跟着我要一起卖卤菜。这卖在安徽卖生意好啊哈，这个还可以。来姐，好吃再来啊，拜拜。要什么啊哥2个蒸的？2个菌。还有呢？半个素鸡，半个红肠。半个素鸡，半个红肠是吧？那个素鸡是什么？素鸡就是豆制品。还有呢？一个干豆。猪头肉呢？土豆豆在这里啊。就是那么多啊。对，差不多。一个下嘴嘛。下嘴嘛，下嘴是活肉。妈，猪头肉没有了？应该有吧？我看一下，看一下。还有多高一点？多高一点是吧？有。这没有嘞。这里没有。这里没有了。对，这里没有了。这里没有。 8块啊。还有什么？搞点蔬菜的那个腐竹了。腐竹。了。腐竹。海蜇丝。不是这个。哦，这海带丝了。海带丝。藕片，藕片要几片搞个4片。4片，1、2、3、4啊。好了吧？10块啊，39一共啊，哥。没有了。这是耳朵搞这个。那是耳朵啊。对。好，稍微等一下啊。我这个来晚一点，东西都卖的差不多了。还有嘞。哪里有？我们猪头肉没有了不是？还一大锅。看你狐狸办了，帮我们切了。再来半个耳朵是吧？啊，对。好，你们不要着急，一着急我这个汗就哇哇的。15啊，总共是54啊，哥。我已经在快马加鞭了。老哥是正常慢吗？正常慢是吧？好嘞。哦。54，他这里啊，54，满满2大盒。来哥，好吃再来啊，拜拜。要什么哥？牛肉要多少？20。猪头肉没有了啊。没有2片，我要看不到。等一下啊，帮你这个20啊，刚好20。哪个？干豆一个是吧？还有嘞？这素鸡。拿半根呢？可以，半根。拿个这个要小头还是要大头？小头。
9块啊。红烧没了吗？红烧没有了，就剩表面的了。猪脚一个啊。一个猪脚多少钱？20。好了吗，哥？等一下啊，蔬菜要什么？没有，够了吧？现在到西凉吗？好了啊，9块啊，66啊，这个数字好啊，老哥，66大顺。鸡腿是多少一个？8块，正常版吧。70块钱，你这种手，来哥，好吃再来啊！要什么姐？一个鸭腿是吧？这个是鸭腿。对，还有嘞？这来点鸡爪来多少？这样？这样？再来几个是吧？14啊。一个卷，一个豆角是吧？这肠是怎么卖的？68一斤。加一根肠。小肠。就这个吧。6块8，算你6块。蔬菜要什么？要海带跟那个黄瓜。海带跟黄瓜。还有莲藕。莲藕。西兰花也可以。西兰花也可以。骨头也扎一点。莲藕可以多要一点。好了啊。没有火腿肠。火腿肠没有了。12啊，蔬菜。一起过来。47啊。都正常给你办吗？跟昨天一样，微微差的。好，昨天也来了。来了。我记不太清楚了，昨天买的什么？昨天买的39块钱。昨天买的39，记这么清楚的啊？今天排多久了？还好，比昨天好一点。比昨天排的时间长一点是吧？昨天比较晚来的。好。还排队是吧？对。还是没买到猪头肉，明天排队早一点。就想吃猪头肉是吧？猪头肉要到4点半之前。你可以多弄一点。明天要好一点，明天会多弄啊。对，47啊。哦，那就肉是吧？来点牛肉。等一下啊。干你几句啊？来姐，好吃再来啊，拜拜。来点蔬菜，然后要什么姐10块钱的蔬菜。蔬菜要什么？随便。随便。哦。你喜欢吃什么吗？我帮我朋友买的。帮你朋友买的是吧？那给你来点脆的东西吧啊。可以啊。10块钱是吧？猪啊什么的。好，照了啊。然后对，海蜇丝，这个是12啊。好，豆角一个。都放一起办吗？我是说都放一起办吗？一起办。好。对。干豆一个。然后猪头肉10块。猪头肉10块。牛肉10块。给你朋友来鼻子啊。可以啊。可以吧？可以啊。 9块啊。还有什么？牛肉10块。牛肉10块是吧？
鸭胗2个，好，稍微等一下啊，12，鸭胗2个，红肠半个，红肠半个，好了吗？好嘞，一共49啊，姐。要多一点辣，要多一点辣。好多辣的。好，这么能吃辣啊？然后别的东西就正常放，谢谢。好，从九江可以搞到你这买的。从九江啊？真的假的哦？从这么大老远过来？车票给你开。不用，我跟你开玩笑的，我肯定信的。放辣一点哦。对，辣一点。好，越辣越好哦，爆辣的那种哦，辣到你朋友晚上想我的那种哦。咱们也没用。想我有用啊，想我咋没用呢？我想这。这你女儿不啦？这是你女儿不？对呀，我女儿。你女儿长得，你长得像她哦。但是我女儿像我，不是我像她。啊？我应该说我女儿像我，不是我像她。哦，这样的哦。来姐，拿好，好吃再来。20块钱。要什么哥？20块钱牛肉。20块钱牛肉。半根红肠。29多了啊，给你重切一点啊。18啊。半个红肠。半根红肠。还有呢？干豆一个。还有什么？9块钱了。好呀。鸡爪来一个。鸡爪要几个？4个啊。事事如意，6块。然后这个海蜇丝。面筋。等一下啊。面筋。圆丝。好了吧？黄瓜是吧？对。好了啊。8块啊。40啊，一共哥。拌的话是正常给你拌吗？辣椒少。辣椒少一点是吧？好。40啊。对，40啊。少辣啊，那小米辣我就不给你放嘞，好吧？好。因为等等你吃的小米辣就辣了。来姐，拿好啊，好吃再来。帮我拿什么？要什么姐？黄瓜木耳。黄瓜。木耳。再来一小点那少点。这个是吧？圆丝是吧？好，少来一点。好了是吧？然后再来一根肠。好，稍微等一下啊。不到7块。要大一点的还是要粗一点的？小一点。这2个。我要一根这个小的肠。要一根小的细一点的是吧？还有呢？再来一块这个排骨。哪个排骨？这块也是大的是吧？32啊。好了吗？好。一共是49啊。之前买那个猪头肉就在你前面刚卖完，你就来晚一步。那个是什么肉？啊？这个是牛肉啊。没事，我天天在，反正。出过去了。好。是不是正常办？对，正常办。好，正常办啊。你看你没有猪肉，全部排了吧？你那手机直接塞到那个裙子里面了，它不会掉啊。想吃猪头肉，下次早点来。这个点一般都没有了。对。来姐，拿好，好吃再来。要什么哥？这个排骨是吧？20啊。还有什么？猪脚1个了。还有什么？哪个？
蔬菜是吧？黄瓜、圆丝、面筋、木耳，好了吧？辣一点跟。辣一点是吧？好嘞，11。59啊，一共拌辣一点啊。好嘞。提款59元。收到了啊，哥。来哥，拿好，好吃再来。来，开始了啊！谁第一个？是你是吧？姐要什么？木耳，木耳、怎样哦？然后藕片是吧？藕片3片了。可以，然后腐竹、莴笋、干片，豆干片是吧？可以。可以了吧？12啊。等一下啊，我先帮你把蔬菜切一下啊。还有什么？猪脚，猪脚几个？一个，来烂一点的。来2个吧。来2个啊。然后一个豆角，一个豆角。肠子吧，是肠子吧？肠子是吧？这一小节啊。过来。12啊。有鸡胗什么什么？有的，有鸭胗啊。来个。要几个鸭胗来2个吧。2个啊。我给月环吃的。来3个是吧？还有鸭心啊什么的都能有。这个没有，只有鸭胗啊，还有鸡爪。鸡爪。对。红肠来一半吧。红肠来一半是吧？够了。还有没有鸭的？好了吗？好，刚好100啊。都给你拌吗？猪脚要不要拌？猪脚是切了拌还是什么？切了拌。切了拌吧。对。好。知道我喜欢红飘飘是吧？开门红吗？开门红是吧？借你吉言啊，姐。是正常拌吗？正常。正常啊。好。不要太辣的。不要太辣，那就微辣吧。小米辣要不？要一点点。要一点点啊。好。要买的话，往我的左边排一下啊。往我的左边。对。这个给你换一个啊。这个肠帮我拌了，另外放可以吧？另外放。袋子再装。好。正常辣啊。微辣就行了咯。对，微辣就行。好嘞。开门第一单就是红票票啊。那肥肠我给你加点卤汤吧，哦，加点吃点原汁原味的啊。而且先给你一盒，还有肥肠没弄啊。来姐，拿好，好吃再来。下一位是谁？要什么姐？来几个哦？3个。3个。好。一点点海带。海带是吧？一点点啊。再要一点吧。再要一点。好。哪个？那个的嘛？这个啊？哪个？腐竹。哪种嘛？那个。海蜇。不是豆腐。哦，这个是吧？对。好。可以了。好了是吧？来个肥肠。好，10块啊。我们吃粥了也。没讲。
肥肠1根啊，这个半个红肠。半个红肠，稍微等一下啊，13啊，半个红肠，还有呢？素鸡啊？素鸡有啊，在这边。哪里？来半个吧。半个啊，一个还是半个都行啊。还有什么？那个牛肉。牛肉要多少？猪肚，猪嘴巴有啊。要一个。要点猪头肉是吧？给你掏一下啊。来哪里？猪嘴巴是吧？上下吗？就要上嘴巴。就要上嘴是吧？那就这样啊。可以啊。会吃啊，姐。8块8，算你8块。好了吗？排骨是吧？排骨就排骨要几根？看一下。2个嘛。这样啊。好。 20啊。好了吧，姐？排骨要不要拌？要点牛肉。要点牛肉是吧？牛肉来多少？这样。 81，82啊，一共82姐。放辣一点嘛。放辣一点是吧？那排骨也给你拌一下了。不用拌是吧？那就给你放辣一点，口味要重一点吗？对。好。微信收款82元。 来姐，拿好啊，好吃再来，拜拜。要什么姐2个猪脚。2个猪脚，还有嘞。菌要几个？2个。菌2个。1个干豆。什么？耳朵。耳朵半个。12啊。还有嘞。素鸡半边吧。素鸡半边是吧？那个2个。啊，要什么？莴苣。莴苣，一点点莴苣。嗯，2个藕。 2个藕。那个吧。这个原丝。好嘞。好了是吧？好。哦，黄瓜。5块啊。黄瓜是吧？送点黄瓜给你吧啊，就不称了啊。一共是89啊。也看你好眼熟啊，来了好多次吧。这个不要拌。 猪脚不用拌是吧？吃原汁原味的是吧？有点牛肉吗？有点牛肉味点那个。 盖一下啊！不叫你要叫名字。给小姑姐姐一下。剩下这个是正常拌吗？辣。啊？放辣。不放辣。好。
就是不要辣哦。哦，一盒放不下了。来姐，拿好，好吃再来。下一位要什么姐20块钱牛肉？20块钱牛肉， ，1根肉肠， 1根肉21啊，不要拌吗？都不用拌吗？这个不用拌，好，那我先给你切吧啊。撒点小麻油就可以了。哦，撒点芝麻油是吧？好嘞。现在去的女生的。猪头肉就是猪脸嘛。对，就是猪脸嘛。这个撒点香油就行了哈。还有什么？给我搞半根素鸡，半根素鸡，还有呢？搞一根，再给我半根那个香肠，半根香肠，再搞根个肥肠，要不啦？肥肠搞一根， 1根，小一点的啊再搞一，根细的， 8块啊，再搞一根细的可以， 17啊，再搞2个芡子2个芡子1、2啊，一个豆子， 1个干豆再搞3个鸡腿， 1、2、3啊，再搞5块钱这个， 5块钱猪头肉，5块钱，再搞一点腐竹，稍微等一下啊，5块啊，腐竹对，搞一点， 1点点啊，还有呢，再搞一点这个，莴苣可以了是吧？好嘞，4块钱啊，84啊，一共姐，这微辣哈，微辣是吧？不要放太咸了，不要太咸了是吧？好淡一。点是吧？就是不要太咸了，拌的话都正常给你拌。对对对，好嘞。来姐，拿好，好吃再来，拜拜。水啊？要什么啊姐？哪个？海蜇丝？还有呢？然后这个面筋、莴笋，莴笋、然后腐竹，腐竹、还有这个，海蜇丝说不是鲜肉丝，2片啊。好了吧？然后一根红肠， 12啊。1根红肠，要这个大的啊。2个哪个？2个干豆。咋挡着嘴巴嘞？啊？半根素鸡，半根素鸡。然后还有什么？还有牛肉，牛肉要多少？一点点是吧？我这里刚好有1点点的啊。好，这1点点油。然后3个鸭胗， 12，3个鸭胗是吧？1、2、3。你看你不挡着嘴巴多好看，你笑起来更好看。从上了，总共57啊啊！我女儿他妈的刷这个抖音，他妈的刷到你的从上楼开车过来。我跟你讲，我每天晚上看着你睡觉的，你每天晚上看到我睡觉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听见声音我才能睡着，别人说看我视频挺解压的是吧？看你睡音睡觉。你看我本人跟视频有区别不？你是比视频帅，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别人都说我视频好看一点没，有，我就比视频帅。不要香菜，放就是不要香菜是吧？是的。好嘞，能吃辣的皮肤都好啊哈。就是不要香菜啊，然后放辣一点。放辣一点是吧？给你放满满1大勺小米辣啊，辣到晚上你想我啊。
啊。油条包麻子，肉蛋堡。油条包麻子，肉蛋堡。油条包麻子。哦，看到你太激动了，东西都跑了。看你更激动，你看到我还激动啊？真的每天晚上要睡觉的。真的假的？听抖音睡觉。油条包麻子，这是我的荣幸。笑死了。油条包麻子，肉蛋堡。来，拿好啊，慢点啊，拜拜。要什么姐？一个大肠，一个大肠。当一个这个火腿肠就好了。稍微等一下啊，19啊，一个这个火腿肠，半根就可以了。半根是吧？好，啊就可以了。就可以了是吧？一共24啊，不要辣。不要辣。好，把那个不要辣的盆给我，放在秤上。等一下，干嘛？我已经整了。就是不要辣啊，别的都要啊。24啊。香菜不要吗？香菜不要了，就不要辣椒。就是不要辣椒。香菜等下给你抓一点啊。油条包麻子，肉蛋堡。油条包麻子，肉蛋堡。油条包麻子，肉蛋堡。来姐，拿好啊，好吃再来，拜拜。这还吃。